打关键字 jQuery Mobile， 好，那其实 jQuery 本来是用在网页设计上面，那 Mobile 是他后来想说，那我是不是可以直接干脆把它换成在手机上面啊？他做哪些事情？就是把原来网页的版型帮你快速的改成在手机上面，也可以很快的做出你要的样子。那里面的话，比如有 demo 或者是像download，还有像那个 API 的 documentation。 那我们之前用到 Simin 这个是做那个布景主题嘛，对不对？那里面的话像 demo， 其实我觉得这里面的话，它最新的是 1.45， 然后我们现在是用 1.10 吧，那如果你想知道说最新的相关的能够做出什么样子哦，你可以发现像这边有一个 button 嘛，那有哪些 button？ 你会发现它有这些 button， 像这些哦，底下这种效果，然后有一个叉叉，有没有？ 或者是像小小的这个，那你想要知道它怎么做的，底下有个 View Source， 有没有？那你如果说你想要做这种方式的话，底下有 Source 哦，你可以把这个 Source 复制贴上，贴到你的 Eclipse 里面，它就会有一个一样的东西，你再把它做修改就可以。那它里面有很多类似的东西啦，你就是要哪个效果去找，复制贴上就可以了。它其实有提供给你完整的相关的这种说明，有没有这些？那除了 Button 之外的话，还有像 Page。 Page 里面还有什么？一个 Page， 还有一个什么 Single 的，或者是单页多页的，另外还有像那个其他的相关的，像那个 Navbar 有没有？这个 Navbar 如果你不会做的话，这边有 Navbar 的基本 Basic， 有这个一个，有两个，有三，有四个，有没有？然后我们其实已经做到下面这些效果，有没有？那这个怎么做的？ View Source。 这边也有，然后你会发现它是 footer 了，放在那个页尾，然后包一个 div， 里面有 ul 就项目符号，里面的 li 就是一个项目，两个项目，三个项目，里面的话其实就是再去设定什么 data icon 有没有？如果是新，这个是 grid， 这个是那个有没有表格 star 跟 gear 是齿轮，有没有？这边都有，如果说 颜色你会发现这个地方 active 这个地方有一个 class 哦，这边就是被选取的状态。好 ，OK， 那其实如果你不知道的话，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个我觉得还蛮清楚的，有一个 view source， 每个都有，所以如果你不清楚的话，每个都有相关的 navbar 啦等等的 list view 这边也有 ，icon 也有，所以如果你可以点击从那个jQuery Mobile 的网站，记得是首页里面进来，里面的话就会有这个 demo。 那它有分版本哦，所以我是建议的，你们可以如果说目前以那个在 Dreamweaver 里面的话是 1.0 的版本，你就用 1.0 的版本来串，那这个有点像是一个完整的说明书，它里面所有能够做到的都在这里，所以你可以每个把它爬文一下了，不见得一定要把它背起来，但至少说将来知道要做什么，里面都有资源，第一个，第二的话就是 download， 如果你要更改最新的，你可以把它 download 下来。 那基本上它里面就包含有 JavaScript， 等于是它里面的程式 ，CSS 就是它布景主题，还有相关的那个图档，图档里面包括它的 icon 有没有都在这里面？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去 download 了，然后，如果你对那个最新的那个 1.4.5 有兴趣的话，可以，里面的 icon 会变多，之前我们只有17个，所以如果你要想要更多的 icon 的话，那欢迎你去 download 最新的版本。不过我发现 光要踹随便一个，然后玩很久，因为你光要把它改成新的版本，里面的话就会有很多地方需要一个一个的去克服，不过目前我们是用 1.0 的啦，有兴趣同学，你可以去踹，这是最新的技术，那其他还有像 API 的 documentation 就文件啦，里面的相关说明，更详细的说明，不过它缺点是目前好像没有中文版的，好像没有中文版，要不你就 Google 翻译嘛，翻译一下，快速看一下，要不的话呢，你就走马看花，了解一下它的意思啦，有必要的话，你再去整个翻译过，OK， 那其他的话，类似 Simin 这个 Simin 的话，我们是布景主题，是之前用过的，去重新定义，特别注意就是说，你们在做之前记得啦，第一件事情一定要先改成 1.0.1 啊，因为如果你没有改的话，下载下来是不能用的，因为我们现在还是用比较早期的版本，它的
很奇怪，它新旧版居然没有相容，我就觉得很麻烦啊。因为如果不相容的话，变成你要重来过，很多地方要重新再去更改，但是逻辑是一样的。OK， 好，大概会有这些啦，有些细节部分，请各位哈，再去稍微看一下。好，那嘿，那下载下来怎样放在定位里？很简单啊，比如说你下载下来的话，它里面的东西基本上就是一个那个压缩档嘛。哦，啊，里面的话，主要是像这边有一个 download 的哈，那比如说你要去踹最新的，很简单嘛，这边不是有 ZIP 档，下载下来之后哈，把它开起来，哦，它大概很小嘛，7点多 MB 嘛哈，而且坊间的书我发现翻一翻哦，都是在讲 JQ Mobile， 它没有说再跳到就是后续的东西，它等于做完之后哈，它就是一个网站而已。那怎么把它变 app 这一段，好像一般书讲的非常的少，顶多是 phone gap 啦，好，那 OK， 那其实还可以把它包在原生的里面啦。我刚刚讲，那这个部分的话，一般书里面是讲比较没有那么详细哈。那刚刚同学问那个如何下载，如何放进来，非常简单嘛。第一个，你可以先下载完之后有没有，里面哈把它解出来好了，这边 7ZIP 解压缩支持。哦，哇，里面非常多东西啊，应该解压缩一个资料夹，好，没关系哦。好，那这么多东西，请你全部怎么样，通通丢到哪里呢？通通这边到这边，还有 image， 还有 demo， 有没有？这些请你怎么样，把它丢到哪里呢？丢到那个我们的 Dreamweaver 里面的，应该是 JQ Mobile 的资料夹里面。那特别注意哈，也不完全全部都要全部丢了，你可以挑着丢。那哪一些需要呢？其实各位可以看到哈，最最最重要的是我们 index 的这个网页，请你把这个 index 网页打开来。那各位可以看到哈，它会用到几个，第一个是一个 link，JQ Mobile 里面的有没有？这个叫 JQ Mobile 的 SIM 1.0 MIM CSS， 这个有用到。然后还有这个 structure， 还用到这一个，总共会有四个啦。好，那你就可以怎么样呢？其实只要更新一二三，那你去找到根目录里面有没有它对应到的那个这个档名啊，编号不同，你就把它放过来更新一下就 OK 了。啊，至于其他的，你顺便也都把它放进来，可能也许它有互相串联的这部分啊，如果你要确保没有问题的话。啊，就可以 work， 但是可能会有一些差异点啦，可能要再试一下这个部分，因为目前坊间的书籍讲到这个部分的话好像还蛮少的，然后用起来其实差不多啦，大部分都还是用手用自己打啦，不过我觉得在尊贵里面好处就是可以自用选的，它也会跳出相关的属性， OK， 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把那个上个礼拜讲到的那个最后哈，这个部分，上礼拜主要是把那个我们那 bar 也是一样放在下面。那下面部分的话，总共会有做了几个网页的哈，包含就是这个摄影名字，摄影名字指的就是 home， 所以我们第一个先建一个 home 的页面，这个是 page 一，这个是 page 二，这个是 page 三。那相机种类里面哈。我们有包了几个，包含1234进来的话点击，就跳进这边。但是我这边有个 back 的话，就是在 page 属性里面有没有增加一个那个回上页的那个标签啊就可以了啊，不要那个 不要那个文字哈 ，notice 就可以了。那再来的话，相片欣赏怎么样？我做出一个动态的那个效果，就是可以让它怎么样，下一页切。啊，这个是最后哈，我们讲的好像比较快一点，就是在这边第一个先进来，我希望秀第一张图，然后再来就是这边跟这边有一个上一页，这个是下一页，这是上一页。那记得哈，我们不要做成静态的，而是做成动态的。好 ，OK， 那这个部分我想等一下我们快速的再把它说稍微重点复习一下。啊，另外的话哈，再做一个意见回复。那这个意见回复的话。我希望点进去可以长像这样子。哎，这个地方的话就是把什么呢？把那个 Google 的表单迁入到这边来。
好，迁入到，也就是说，当然如果你将来要做一个可以让使用者留讯息的话，方案很多。如果你用 PHP 来做 ，OK 没问题。但是你首先需要在 MySQL 里面建一个资料库，资料库里面建一个资料表，这个资料表里面有几个栏位，包含就意见回复，里面的话有他的名字跟他的意见，对不对哈？大概就这两个一定要给他放啊，然后呢，再利用 PHP 写一个网页，就是这个网页，好，然后再用那个传递 SQL 语法，当他有填资料的话 ，insert into 到 MySQL 里面去。好，不过哈，你光想就觉得哇，好难哦。所以哈，如果你只是简单的希望让使用者留言的话，可以不用弄那么复杂，因为刚刚除了你要写架资料库之外，你要写 PHP， 还要一台 server 24小时 ready 在那里。那其实啊，如果用 Google 表单不用，简单多了。好，所以等一下我会讲说。哎，如何利用什么？利用这个 Google 表单，把它迁入进来就 OK 了。啊，不过有个问题啦，就刚刚同学遇到的，就是说你做完之后哈，用 PhoneGap 来转，目前有问题啦。哦，那也许我们用别的方法啊，可是，在网页里面是看得到的。哦，啊，首先的话呢，我想各位先把那个上个礼拜的重点先回顾一下，等一下来看那个意见回复哈，也先复习一下那个动态的相片欣赏部分。可以下一页，下一页，下一页，应该还记得吧？好，我们放在那个云端上有程式嘛？哈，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